宁静的森林水池，作者阿姜查，慧明录音，法锦出版社制作，法云出版社出版。真实的魔术。住在巴蓬寺附近的村民和其他弟子传出很多关于阿姜查有神通的传说。他们说，他能够同时在很多地方出现，甚至妄称见过他的附身。他们谈他的治病神通，他医病的良方，或谈他有他心通，他的天眼通和进入三摩地的神通。对于不明智的顾虑怪力乱神的故事，阿姜查引以为笑。他说，只有一种魔术是真正的魔术，那就是法的魔术能够使心解脱病断除苦的教法。任何其他的魔术就如同排戏的幻影，干扰我们的真实的游戏，人类生命的关系，生与死和解脱的游戏。他说，在巴蓬寺里，我们只教导真实的魔术。在另外一次的集会中，他告诉僧侣们，没错，如果达到三摩地的话，可以拿它来做其他目的之用，常养超能力，做圣水、祈福、咒符和巫术。如果你达到这种境界，就能有诸如此类的神通，但那样的修行就好像喝醉酒一般。这里才是道的地方，佛陀走过的路。在这里，三摩的是用来作为昆婆舍那思维的基础，而且也不需要非常深的三摩地，只需审视升起的和继续关照因果。如此一来，我们利用专注的心来思维观、色、声、香、味、触和法。整个解脱的法是在我们的感官中找到的。